以我国渔民为借口，美将向西太平洋部署快速反应艇，美国人意欲何为？澳大利亚网友犀利评价美国做法，敬请关注。据环球时报的消息称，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罗伯特·奥布莱恩近日在接受采访时表示，美国海岸警卫队正在西太平洋部署增强型反应舰艇，以执行海上安全任务，意在查处非法公海捕捞行为。这是个多国联合行动，执勤单位包括中俄日南美等太平洋沿岸国。但这份警卫队报告显然把执法矛头对准了中国渔船。毕竟，如果单从美国海岸警卫队的职责来看，就根本不应该出现在亚太地区，除非美国人认为整个太平洋都是他们的领海。但偏偏美国人以我国的渔民为借口，称这威胁到了美国的主权，向西太平洋部署快速反应艇。美方的这一危险部署到底意欲何为？或者说，美国人凭什么认为这支隶属于美国国土安全部的准军事力量能对抗我国呢？分析认为，此次部署美国人其实并不是想着与我国对抗，而是骚扰我国的渔民们。由于中国已经成为全球第一渔业生产国，每年向北美等地区市场输入大量渔业产品，对于美国而言，中国在渔业上相对美国更具优势是不可容忍的。更不可容忍的是，这些渔业产品也造成了一部分对美贸易的顺差，所以才不远万里地将自家的海岸警卫队派到西太平洋。不过，这一举动反而暴露出了美国海军非常尴尬的问题，那就是海军霸主的军舰也不够用了。想要实现在亚太常态化巡逻的话，看似巨无霸级别的美国海军，其军舰也是不够用的。也正因如此，美军只好把海岸警备队也搬出来，利用其拥有的增强型反应舰艇来执行常态化的巡逻任务，再合适不过了。此外，海岸警卫队与其他国家海警相比，美国海警是很强大，但与美海军相比仍是小弟，预算被挤压是常事，所以美国海岸警卫队在西太平洋和南太平洋搞扩张，也有借机要钱的意图。对于美国人这种无赖的做法，也引起了外国网友的热议。其中一位澳大利亚网友表示，我很难理解美国霸主办的黑社会做法，这就像是一个精神病黑帮。当中国实在是忍不了了的时候，相信很快我们就能看到中国海军的回应。美国这种做法是在迅速招揽整个太平洋地区的仇恨。F-35能否突破 S-40的防守？越南人的做法和态度值得关注。难道我们周边国家的风向开始变了吗？敬请关注。日前，美国战略分析机构兰德公司分析师在一份报告中声称 ，F-35隐身战斗机是欧洲国家在战时唯一能够用于抵抗俄罗斯的战斗机，其具备突破俄罗斯防空系统的能力，并且在冲突之初就能够为己方部队做出重大贡献。表面上，这样的说法具有一定的事实依据。众所周知，法国和德国虽然是北约的军事强国，但是并没有参加美国的5代机研制计划，其他欧洲大国也没有进行过第5代战斗机的研制计划。因此，北约想要与俄罗斯进行对抗 ，F-35是他们最好且唯一的选择。但是随后越南就对这种说法予以否认，其认为美国炫耀帮助北约与俄罗斯作战的主要武器的事实是 F-35战斗机，这是美国迫使北约盟友支付更多钱的事实。越南媒体介绍，在过去的时间里，由于多种原因 ，F-35战斗机因设计错误而发生了数百起事故或故障。关于 F-35能不能突破 S-40的防守，还有一个不容忽视的事实是 ，F-35并不敢冒险接近 S-400，更别说是突破它的防守。即使 F-35的隐身性能在世界范围来看是非常先进的，但是飞行器自身携带的电子设备在运行过程中多少会释放出电磁信号。况且早在 F-35之前，南联盟就曾击落过美国当时引以为傲的隐身战斗机 F-117，当时击落它的正是俄罗斯 S-125波长拉防空导弹系统。另外，俄罗斯也对美国的这份报告进行回应，称不能说 F-35战斗机不好，只是其性能目前尚不足以超越俄罗斯武装力量的防空系统。可见美国宣称 F-35是唯一能够用来抵抗俄罗斯的说法存在一定的水分，就像越南媒体所说的那样，迫使盟友购买
值得注意的是，在越南网站的这篇报道中，其将 F-35描述成烧钱机、害怕闪电的飞机以及肥猪。从这里也可以明显地感觉到越南对于 F-35甚至于对美国的态度。当然，不只是越南，近期一系列事实表明，南海周边国家的风向开始变了，如印度尼西亚拒绝美国 P-8A 反潜巡逻机的降落请求，菲律宾拒绝追随美国，反对美军重返苏比克湾，拒绝参加美军在我国南部海域周边的军演等，都在表明美国的霸权主义在我国周边已经行不通。中国制造发力，巴基斯坦首条地铁线开通，看看国外网友都如何评价？为何有人称美国从未想到这一点？敬请关注。据新华网最新报道，日前巴基斯坦首条地铁拉合尔城线迎来首批乘客，该项目由中企承建，这标志着巴基斯坦真正步入地铁时代。据悉，拉合尔城线是一带一路框架下中巴经济走廊的第一个轨道交通项目，整条地铁线采用中国标准、中国技术和中国设备。一经开通后，将使得巴基斯坦拥有南亚最先进的城市轨道交通运营系统，并为巴基斯坦的经济发展注入强劲动力。另外，在后续过程中，为了确保线路畅通，广州地铁集团共向拉合尔派遣了6批共104名高技能人才，完成了将近3000个专业术语的统一，并建立了120多个规章制度。此次成功开通，也吸引了大批油管网友关注。有人表示，这地铁太帅了，祝贺巴基斯坦，祝贺中国，这就是一带一路，好极了。还有人称赞中国是巴基斯坦真正的朋友，中巴友谊万岁。谢谢，我一直希望我的国家能通一条地铁，现在我的梦想实现了。综合评论区来看，其中表示祝贺和感谢的评论占了大多数，但也有少数几个表达了一些与众不同的观点。一位名叫阿莱姆法则的网友表示，美国从未想到过这一点，即想要对一个国家施加影响力。你不需要在那个国家建立军事基地，你可以通过经济手段。根据一项统计数据显示，美军在海外设立的军事基地大约在800个左右，占据了全世界海外军事基地总数的95%。美军之所以不遗余力地建立海外基地，很大程度上是想通过军事基地来扩大自己的国际影响力，巩固其全球霸权地位。但是事实证明，这并非是一个好办法。以美国驻中东军事基地为例，其驻军虽然能在一定程度上实现对该国的直接干预，但是这种干预并非是当地民众所希望的。因此，这也就造就了美国驻军与当地民众武装力量的大量矛盾。这也是美军驻中东军事基地频繁遭遇袭击的原因。美国这样的穷兵黩武也给自己带来了较大的麻烦，如越来越严重的财政压力以及日趋下降的国际影响力。反观中国，从未威胁过要摧毁美国，从未说要让军队驻扎在远离本土的地方，以便在军事上扩大影响力。中国正在用自己的方式展示着一个大国应该有的作风，所带来的影响力比之美国更加牢固和坚韧，以至于网友发出只有中国才能帮助发展中国家实现现代化的感叹。大家好，我是刘璐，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节目。全球最大固体火箭或将在我国面世，其为何能让美国人认为太空势必因中国而热闹？据环球时报的消息称，中国航天科工集团公司在近期的一次会议上提出了一套未来5年的商业空间规划。该规划的主要内容为提高商用航天系统的能力，缩短商用火箭发射的准备时间和频率，并对运载火箭的再利用进行进一步的研究，以降低成本。其项目负责人表示，该计划到了2023年时，将让快舟系列火箭的发射次数增加1倍，到2025年，在固体火箭技术方面领先世界。这也意味着全球最大的固体火箭未来或将在我国面世。据了解，由于因为一些材料方面的限制，在空天飞机真正成熟前，至少在20年内，运载火箭还是最主要的航天发射方式。
这也是为何各国仍在大力发展各类运载火箭的原因。比如我国从长征5到长征9，一系列适合各类轨道的运载火箭都在积极的研发中，但其中的型号基本都是液体燃料运载火箭，其最大的特点就是成本很高，准备时间很长，所以建造可重复使用火箭技术势必是一个大的趋势。那么这项技术的难点又在哪呢？分析认为，该项技术主要可以分为2大难点。其一，因为增加了回收这一步骤，所以火箭的总体参数优化和设计变得复杂了许多。回收过程中，首先需要有一定的动力，也就是需要携带一部分的推进剂。在它落地的过程中，气动加热会导致子级外壳出现一定的损失，这个时候就需要相应的增加重量，并对可能会下落的弹道进行调整。其二，在火箭子级落地的过程中，不像是传统火箭落地即回收，想要重复利用子级火箭的话，要对它的本身推力进行调节，有时候需要从60%调节到110%，调节范围比较大，这就导致了火箭推进剂的管理难度非常大，需要在它降落的时候，实际上用的力气是半桶水或者更少，这里有一个控制的问题，而且其中的变量每次都不一样。不过，从航天科工集团对此项目表示出信心满满的态度中可以看出，相信这些问题他们已经找到了解决方案。美媒太空新闻认为，如果规划顺利的话，全球最大的固体火箭或将是快舟31号，用于发射卫星的话，一次至少能发射300颗，届时或将垄断整个国际上卫星发射行业的订单。太空势必因中国火箭而热闹非凡。好了，欢迎大家评论转发，感谢大家观看，我是刘璐，我们下期再会。